笑的吗？要不要被时光吞没掉？黑暗无声消失的人，也曾渴望白日里火，被命运束缚的一个，我要怎么挣脱？谁在耳边说，说我注定坠落？那就燃烧我，燃烧我的。梅林手里的令牌果真是假的，想查假令牌，还有当年军制司上下所有相关人员。或许这真的可以成为动工罪证，怪不得王爷要打断计划，冒险去救梅林。王爷，你的伤死不了，太子为了自保，必然会守着张印。咱们的离间计成功了，接下来只等张印开口反咬太子。盯紧张印，有任何风吹草动随时来报。是。把印将军送来的东西抬到库房。慢点，往这边走，大家都小心一点。殷将军换房回京了，这人还在路上，就差人将一箱箱的补品送来。王爷，殷将军这些年还是记挂你。照例入库吧。是。殷将军回府，随时来报。将军听闻景王遇刺，连夜赶回召京。一路上连口水都没来得及喝上，为何此刻不去景王府探望了？本将无需亲自探望，已经送去补品了。他若想回礼，会亲自登门。将军年年送礼，年年毫无回应，将军又何必白费这心思？这是刺杀景王的那个西燕美人的画像。我让你查他身份，你给我他画像做什么？啊，此人身份我已经查过了，没有什么问题。圣旨所说应该就是真相，他不堪受辱，所以刺杀景王的。哼，还挺有骨气。景王这些年真是越发的荒唐，将军何必还惦记着他？同袍一场，我实在不愿看他就此沉沦。不过我觉得他现在的想法应该已经改变了。西燕美人御前刺杀，他能求情不计较，无非是顾全两国和亲大局。快快点，赶紧搬进库房，快！这是景王送来的回礼？不是，禀将军，是太子殿下送来的，恭贺将军回京。我们带回来的东西挑两样给东宫送过去，就当回礼了。是。
你这丫头太野了。皇上说，只要我能打赢你，便能随你们一同出征西燕。那我更不能让你赢了，在战场上，本将可不能腾出手保护你啊。我才不要你保护。上好的千年寒铁所制成的只有这一把，给我的。老规矩，赢了才是你的。本将赢了。殷将军武艺超群，景和甘拜下风。不过既然我送了你一个宝贝，你也该还给我一个宝贝吧。你想要什么？等我想好了回礼再向你讨吧。我就知道你一定会重新站起来。殷将军，咱们多年未见，今日不醉不归。啊，可惜只有美酒，少了些乐趣。嗯，不如叫几个武器过来助助兴。将军府可没有武器。哎呀，可惜了。嗯，本王听闻殷将军得了一南洋宝物赤福子，听闻此物解千愁忘百忧，你说是这杜康解忧呢，还是那赤福子解忧啊？这就是你来将军府的目的。嗯，如果将军肯割爱的话。你可知此物久服会致人神志不清？知道啊，不过本王看将军可是清醒得很呐。我吃赤福子是用来止痛的，而你是用来沉沦避世。我以为你已经想通了。早想通了，佳人在侧，金樽美酒可不比那些枕戈待旦的日子逍遥快活多了。连营吹角，沙场点兵，护大燕国境，万世太平。威北将军的宏图壮志你都忘了吗？现在哪还有什么威北将军啊，是逍遥景王。威北军没了，还有平南军，只要你能重拾志向。本王是罪人，让罪人带兵上阵，无颜面对青州百姓啊。青州已经烧了，但只要青州这个地方还在，他就能滋养大燕的万千百姓，这都是你的功劳。打仗哪有不死人的，威北军葬送青州就当是赔罪了。不值得再葬送威北将军。将军一席话，振聋发聩呀。可惜本王郁结多年，
一时难以解开。本王是为了赤福子而来，还望将军不吝相赠。好，老规矩，赢了便是你的。将军武艺超群，整个大元将士无出其右，本王甘拜下风。那这赤福子便不能给你。尹将军，这把匕首的回礼该还了。什么人？死不了。王爷，张毅去了文华阁，梅林姑娘也去了。裘美娘助我前往西燕。张大人，我们的交易已经结束了。我若死了，这鸿儒寺也就容不下你了。凭借此物，会有人接应你。多谢美娘。参见主人，所有墨脉死士集结完毕。墨脉，擅长主人。景王已经查到我们，青州一旦犯案，必是死路。所有人停止行动，隐藏于密。是。今夜文华阁，一个活口都不能留。原来你才是青州真凶。
叉姑，现在什么时辰了？皇上虚实才来防华殿，还有半个时辰。哎呀，华兄给我的刀呢？公主，公主，刘公公特意说了，迟任侍寝也是重罪。公主，公主，再来一次！皇上，皇上可是真的要降罪了。你知道不就好了吗？皇上驾到！臣妾见过皇上。你是怕朕？臣妾不怕。皇上，臣妾不，我不会，我。朕知道你不会，你只是害怕。臣妾是有一点点怕，这个匕首是我母妃跟我阿兄留给我的，有他在我就不怕了。你知道这个是什么吗？嗯，知道，这个是洞房夜胤贞洁用的，嬷嬷告诉过臣妾。你过来。是。把手伸给我。忍着点儿。朕要的不是一个燕妃，而是大燕和西燕的和平。只要你能安心地留在大燕后宫，朕不会强迫你的。等你想明白这些道理，这把匕首才能还给你。皇上，臣妾都明白的，都懂。公公，文华阁失火了。啊，哦，我知道了，去去去去去。找到了。找到什么了？观众，其草叶似凤尾，其根一本而种之贯之，故根名贯众，可止血去毒。
你疯了！风香术，术之微苦，可止血生津。舌头不灵了。哎！风香，树枝高大，树皮呈灰褐色，枝干有绒毛，叶子呈红色，有三角，而香。北境雪莲仙丹解百毒。南阳赤福子解百毒，七玉古琴粉解百毒。不必找了，赤福子本王找到了。赤福子找到了，仇人找到了，文华阁莫卖死士。暗场主人，王爷，梅林为何突然会神志失常？他服用了赤福子，产生了幻觉。他去文华阁是为了找赤福子解毒。莫卖死士，恐怕就藏在文华阁。秦爷，速去文华阁。查探张毅的下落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是。在文华阁都看到了什么？我看见了你。梅林参见主人。清楚，留你一命。赤福子找到了，你休想让我再杀人，我不是你的杀人工具。你利用青州的仇恨去杀害无辜的人，威北将军他是被冤枉的，他不该死。该死的人是你，暗场主人。又是幻觉。暗场是不能有痛的，是你把我变成了杀人工具。暗场的第一刻就是挨打，一直打，一直打，一直打，打到你痛死。或者不再喊痛。
哎，来一口。阿爹，阿娘，阿爹，阿娘，嗯，哎，来，好女儿。哎，你娘今天就让我喝这一壶，你还抢？阿娘，爹不给我，撒娇也没有用，不给喝。来，吃果饼，吃，甜吗？嗯。我阿娘做的果饼最甜，那是。我想好了啊，等魏北军进城，阿爹，嗯，你继续打石头。阿娘，嗯，你开个果饼铺子，咱们家果饼铺子生意肯定好。你天天让你爹打石头，你干什么呀？对呀，我护着阿娘呀。哦，阿娘，嗯，嗯，来，哎，什么东西啊你？你是孩子，你说这实在是你爹给你打的嫁妆，你插我这儿干嘛？哎呀，我又不嫁人，你净胡说，哪有女子不嫁人的？不过你放心，就算你嫁了人，我和你爹也不会让你受欺负的。嗯，以我的身手，嗯，受欺负的是那个人，受委屈的女婿不好招，你们两个就别惦记这个事。不嫁就不嫁，爹养你一辈子。必须嫁。不嫁，不嫁，嫁不嫁，坚决不嫁，坚决不嫁，不嫁。家没了，我回不了家了。阿爹阿娘说过，有春花的地方就是家，找到春花就能找到回家的路。小花，跟我回家吧。你不愿和我一起回家吗？走啦，走吧，跟我回家。花在这儿。跟我回家了。这儿也有花。这儿也有。这有两朵，这儿还有很多。
王爷，属下刚才替姑娘把了一下脉象，姑娘的墨脉之毒未解，赤福子的药性是中毒的表征，消失了，只是缓解了毒发，为她换得一年之期。赤福子本可解毒，但是梅林姑娘的体质与常人不同，想必在流浪时为求生计食过太多腐物，伤了身子，若为了解毒再服用赤福子，会即刻暴毙身亡，没有解药，赤福子带来的希望只是虚妄。是否还有别的办法？属下可为姑娘配置解毒药方，需要许多珍稀药材，找齐绝非易事。尽快找，需要什么尽管问。姑娘只有一年之期，就算解药配置成功，她也未必等得到啊。若等不到，那便是她的命数。王大人，殿下还在寺内抄经，任何事不得扰。王大人怎么也忘了规矩？啊，好。殿下。全都烧没了，张印也被烧成了灰烬，就只剩下这根玉扳指。此人当年就该死了，殿下留他十年寿命，他也该知足了。老三呢？景王的人赶到文华阁的时候就已经晚了，张印这一死，景王手里的证据也就死无对证了。可惜啊，文华阁这么多珍宝因为一场大火付之一炬。想当初建成的时候，我和老三还进去偷过一把战云剑。三弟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本宫还是希望能做回你的大哥。皇上，臣输了。也是难为你了，每次和朕下棋都要多分出三分心力去算，究竟要插朕几个子？陛下明鉴，陛下棋力雄劲，每落一子都纵览全局，而外臣却只纠结于一边一角的得失，终究是外臣棋力不上，故而每次输于陛下。公子不日即将离京，朕恐怕再难找到如公子这般的棋友。不过朕一直有心事萦绕，难以成眠，也只有公子回了西燕方能解。外臣新近做了一些香粉，具有安神之效，愿能为陛下解暗毒之法。快点上。有梅花的清香。此香名为雪中春信，是臣照着东篱居士的香方做的，正月里的梅花积雪所化之水，再调以沉香、松露、零陵等十几种香料，揉捏捶打七七四十九天而成。琴棋书画，簪花豆鸟，酿酒之香，朕看天底下就没有你不会的。外臣所得，
不过是谢无大用的消遣，承蒙皇上抬爱。可臣回了西燕之后，又能做些什么呢？大燕和西燕两国长久交好，是朕的毕生所愿。朕有止战之心，西燕有和平之意，这仗就打不起来。公子回西燕，能做的事可不少啊。臣愿为两国和平竭尽全力。临走之前，外臣还有一奏，事关和亲美人的分赏，或能消弭两国隔阂。大燕乃礼仪文化之邦，而美人们大多出身于尚未开化之地，对言文言俗知之甚少，一生误解。外臣以为，红楼寺的美人们若能先行习文，再而分赏，或能互生理解，不负两国交好之初衷。此话甚好。皇上若信任臣，外臣愿为美人教习，竭尽弘扬大燕文化。待美人们进学完毕之后，外臣再回西燕也不迟。朕知道你担心燕妃，可燕妃是两国和平的象征，只要大燕和西燕交好，燕妃便能在大燕终老无恙。不过念你们兄妹难得相聚，朕与你统领鸿胪寺教学事宜，待和亲事毕再回西燕。外臣定不负皇上所托，外臣告退。月经公子回西燕，燕妃就再难见到他了。三日后鸿胪寺开学，让燕妃去鸿胪寺看看吧。是。一颗死棋竟然走出了活路。王爷，文华阁已经烧成废墟，尸首难辨。毒真的解了？你在文华阁究竟看到了什么？王爷，我看到了暗场主人。暗场主人？他说王爷已经查到了他参与青州之事，要求所有的墨脉死士停止行动。你看到的是不是一个眉骨有疤的中年男子？他是谁？兵部尚书张毅。张毅，他就是真凶。他没有死在文化阁，他从密道逃走了。所有的墨脉死士都穿着灵衣，显然是遭人灭口。在文华阁纵火之人是不是和青州屠城有关？本王也在查。张颖他为何要在青州纵火？青州一战本王革了他的职，他怀恨在心。他想杀王爷，可以派很多个像梅林一样的墨脉死士执行任务，可他为何要拉着十万个无辜的青州百姓陪葬？本王也想知道，要杀本王尽管来杀，何必要拉着无辜的卫备军将士陪葬？
吹散，梦被凉了一晚，心事破碎成满天星寒。若命运太不堪，我深陷于泥潭，爱无可奈何坠入深渊。如果生是一场已注定的悲伤，那爱是一场无止境的流浪，心中那个是奢望，是幻想，是被熄灭的是幻想，是被熄灭。